卷哦。那大家看一下那个第二题哦，圆周运动的部分哦。甲乙两颗人造卫星分别以不同的半径绕地球做等速圆周运动。甲呢是同步卫星，轨道半径呢较乙的轨道半径是大。有关于甲乙两个卫星的事。那这一题是一个就是我们在圆周运动的部分哈、那这个一定需要向心力。那人造卫星是靠着万有引力当向心力，知道吗？所以呢，第一个速率要万有引力当向心力，万有引力是 r 平方分 g， 向心力是 m 平方 g。所以你可以知道哈、这个速度呢，速率呢是跟根号 r 成反比。所以其实越靠近地球的跑得快，越远离地球的跑得慢。好，再来第二个，向心加速度，有力就有加速度，所以向心加速度就是来自于向心力，这个力就是万有引力，所以你把小 a 除掉，它是个距离平方成反比，越靠近地球的加速度越大。好，第三个，这个甲卫星因为它是同步卫星，所以甲卫星绕地球的周期，既然同步就是跟地球自转同步，所以应该是地球自转的周期，可以吗？那第四个，单位时间内扫过的面积，因为它是圆形轨道，所以你其实就把圆的面积除上圆这个圆的周期，所以就是面积除上周期。那周期呢是，因为他们是你可以看底下哈、有的人可以用直观的，因为甲乙两个人造卫星都是绕地球，所以他们 r 三方除以 t 平方是一个定值，这是课本的第三定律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可以很快的知道说周期呢应该是 r 三方开根号。那万一你想不起克卜勒第三定律，你也可以利用万有引力 r 平方分之 g_m 拿来当向心力 mr 4派平方除以 t 平方。那你整理一下，你就可以知道周期是2派根号 r 3次方除以 g 大 m， 所以它跟 r 的3次方开根号，其实它就是克卜勒第三定律，知道吗 ？r 三方跟周期的平方，所以你把它开根号，周期就可以代表 r 的2/3次方。那单位时间内扫过的面积，就是把面积派 r 平方除以周期，面积是 r 平方，周期是 r 的2/3次方，所以它其实是跟根号 r 成正比，也就是 r 越大哈、单位时间内扫过的面积是不是越大块？所以第四个比较难，圆的面积。因为人造卫星绕地球是一个圆的面积是那个派 r 平方，然后除上这个周期，所以第四个比较难，对不对？因为他问的是人造卫星跟地心的连线在单位时间内扫过的面积，所以我把那个圆的面积除以圆的周期。那在甲卫星都有地球引力，因为引力是 r 平方的 g_m， 你又不确定这两个人造卫星的质量，所以你是没有办法比较的。这样可以接受吗？好，还有哪一题需要老师讲解？第六题。有一条细线长50公分，一端绑了一个10克的小锤，另外一端在光滑的水平面上，然后呢当做圆心。今天以RPS 叫做这个第一个 R 是 revolution， 是1圈2圈，然后这个 P 是 per second， 就是每秒多少圈，所以 RPS 其实就是每秒多少圈。1.8，然后我没有输。没有，就是如果你有你念书的时候要把老师的重点看一遍，那老师重点里面就有讲这个事情。好，那但是因为不常用，我们不常念，所以就会忘记。所以 RPS 是每秒多少圈，其实是赫兹，它是频率。其实他们也有讲频率。
有没有看到？因为以3的频率，所以这个其实就是欧米伽叫角频率，不是我们一般熟悉的频率。好，所以欧米伽我们通常把它叫角频率，但是它不是等，它差了2台北。好，那现在呢？那既然你这样子做一个圆周运动，所以你这边是有一个紧绷的程度，所以你是拿着这个张力拿来当向心力，所以向心力是 mR4π除以 T 平方 ，T 平方就是周期，就是频率的导数，所以 m 平方，所以其实就是质量在10克0.01，好，50公分0.5，4π平方。拍平方要把它当成10，我有跟同学说过哦。然后这个频率就是3，这样算出来是牛顿哦。可是人家是问牛顿吗？不是哈，人家问的是那个公斤重，所以你要知道牛顿跟公斤重呢也是差了10倍。好，1公斤重就是10牛顿，这个称为角频率。所以角频率跟频率要差一个2拍倍，差一个2拍倍。好，还有没有？11题哈。在光滑的水平面上，将一个质量450公克的金属盒绑在一个弹簧的一端，那另外一端固定在墙壁上。当它震荡的时候，可以测到它的频率是15赫兹。如果呢，我们把有一个东西呢粘在这个盒中，然后再让它摇晃，结果它就变慢了，它变成5赫兹。请问你它的质量是多少？那这个就是在问弹簧的震荡周期或震荡频率，因为频率跟周期互为导数。那一个弹簧的周期一定要会背2拍根号 k 分之 m， 取导数就是2拍分之1根号 m 分之 k。那因为这里面2拍是固定的 ，k 也是固定的，所以我们要的是质量跟频率。所以质量呢跟频率的平方成反比。所以你质量是400克，你的频率叫15的平方。那你现在质量呢是450加一个东西，然后你的频率变成100，所以你就可以算。哦，就这样。对，就是比一比。好，最主要你要知道质量跟频率的关系是怎么样，把它写出来，然后去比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。OK， 好。然后再来是比如说12题，12题哦，也是一个弹簧的正值，那个 A 是2公斤，弹簧的力常数 K 是30牛顿除以 m， 然后在上面放一个质量1公斤的木块，让它们一起做简谐运动。那如果它们之间的摩擦系数0.5，为了使它不要发生滑动，请问你这个振幅最大是多少？好。那首先我们要知道这两个就变一坨了，他们那边做了运动，那有质量有 k， 所以你可以知道它的周期2拍根号 k 分之 m 是可以知道的。好，那现在呢，就是说对 B 而言，你这个晃动不能晃太大，因为如果晃太大的话，对，然后我们就相对滑动，所以它的条件是发生在 B。所以我们分析一下 B 的力度。对 B 而言呢，它那个摩擦力让它晃动，所以呢，在端点的时候，那个摩擦力不能超过最大的静摩擦，对不对？如果它超过最大静摩擦，它是不是就晃动了？所以你用最大静摩擦去算，好，所以最大静摩擦就在端点的时候，那个 B 受到的力就是最大静摩擦，就用最大静摩擦去算。所以对 B 来讲，因为他们是一起做简谐运动，所以 B 当然也做简谐运动，对不对？所以在端点的时候 ，B 受到的摩擦力是不是0N？可以吗？就 B， 你去看着 B， 你也是做简谐运动，所以你应该满足 mR4π平方除以 T 平方。所以 mR 就是正负4π平方，T 刚刚算出来，反正你们一起晃动，周期力是1，那就
就可以算出正。这次我还要先用出对，你要知道周期，因为我要带的是。没有想到要用周期，我这里都算不出来了。对啊，因为我们最关键的是在用端点，其实就是端点的力度，因为你做简谐运动，你在平衡点力一定就是0，在端点的时候力量最大，也就是 B 在端点的时候不可以，它受到力不可以超过最大筋膜差力，那如果超过最大筋膜差力，它们就滑动，所以我就用，反正大家都做简谐运动，那 B 一定也做简谐运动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只去思考 B 就好了。B 受到的那个力，就是它简谐运动的受到的力的最大值，就是圆周运动的力。这样可以接受吗？可以接受。接受。好。接受的感觉。好，还有哪一题？单选还有没有问题？第5题。有一个摆强势 L 的单摆，摆动的幅度很小 ，x 小于小于 L， 所以它把它当成一个简谐运动，在那边晃晃晃晃晃。那请问你摆到最低点的时候，那就是简谐运动的平衡点，其实它就是圆周运动的速度。所以你用圆周运动，就相当于我在那边晃晃晃晃晃，我在平衡点的时候速度最大，其实根本就把它当成一个圆周运动，它的速度。所以圆周运动的速度就是2πr/7。那圆周运动的半径其实就是简谐运动的正，就是这边的 x。那这边的周期，一个单摆的周期是2π根号 G 分这样，所以你要把这个简谐运动它摆到最低点，其实就是平衡点，平衡点的速度就是圆周运动。因为简谐运动的正值就是它对应的这个圆周运动的半径。简谐运动是一个等速率圆周运动的投影。所以简谐运动的正负就是圆周运动的半径，然后它们的周期是一样，那你就直接用单摆的周期2π根号去分出来。好，还有哪一题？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没有。好，单选没有了。好，那多选呢？13。多跟1啊。这个可能老师就先一起前面快速讲一下。他说有一个内壁光滑的圆锥筒，铅直轴是固定的，然后跟地面夹一个西塔角，使这个物体在水平做圆周运动。好，那我们画它的地图，首先想超距力。再想接触力，那因为各位同学，这个是水平线，这个是铅直线，它们永远夹90度。当水平线掀起来西塔角的时候，这个铅直线也会掀起来西塔角。所以这个正向力，因为正向力永远跟它的接触面要垂直，所以这个是西塔角。反正你这个角度一定要先找到。好，那它总共受到超距力跟接触力。那垂直合力为0，所以我们把 n cos 西塔要等于 n 分解到垂直 cos 是 mg， 那 n 分解到水平就 n sin 是 mv 平方除以这个旋转半径是这个 r， 这个 r 就是利用这个直角三角形，已经知道这一边了，所以从这一边呢乘上一个比值得到这一边，那这个叫 cotangent。那两个式子呢，整理一下，你就可以得到速度。所以第一题速度是根号 G H。那第二题周期就是 2πr/1，因为等式圆周运动，你速度既然已经算出来，所以你就把2π它的半径乘上它速度，所以周期是这样。
第三个哦，他问你欧米伽就是2π除以7。那跟 h 是什么关系呢？你如果已经知道周期是跟高度有关，所以呢，这个欧米伽呢就会跟高度的根号成反比。也就是说，高度越小，欧米伽应该要越大。好，再来向心加速度。那什么是向心加速度？向心力在这边 ，mv 平方除以 r。好，你可以把 v 平方带进去，就是加速度。那它其实是 tangent 跟 tangent 西塔有关。那 tangent 西塔是一个定值啊，那跟 h 有没有关系啊？因为这个向心加速度就是 mg tangent 西塔，那这个西塔 tangent 西塔是一个定值，所以向心力或向心加速度基本上跟那个高度没有关系。所以第4个是错，那第5个就会是对，因为那个向心力就是静力，静力就是合力，不是向心力，它跟高度是没有关系。对。那你可以再让我看一下你的图。猪哦，因为它是 tangent 西塔 ，tangent 西塔是一个定值。因为西塔是固定，那这个加速度是 g tangent 西塔，加速度是 g tangent 西塔，那 g 是定值，那 tangent 西塔也是定值，它们跟高度有关。就你把这2个一除，就可以得到那个向心，就是可以把这个带进去了。就是 mg tangent 西塔就是向心加速度。所以其实就算它距离高度越来越长，它向心加速度还是有点。对。好，这样子还有哪一题需要讲解的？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哪一题需要讲解？14题。很多人还是要从头讲，好不好？他说有一个放在光滑水平面上的物体跟弹簧，物体的质量是 m， 弹簧一端固定不动，力常数其力常数为，你把这个弹簧，这样叙述上有点不顺，对不对？他的意思就是说有一个弹簧10公分，然后将一端呢固定，然后另外一端挂2公斤的时候，它会生长3公分。所以其实前面那些都是有点废话，因为应该从这里开始。前面不知道为什么会突然冒出这个。然后所以你10公分，你挂2公斤，它会生长3公分。如果今天你用一个固定端，好，把它通过一个牵直线为轴，使该物体就是使这2公斤的物体呢旋转成一个追动板。那你再去测这个弹簧，你发现它是15公分。请问你摆角多少？这样题目1可以接受吗？可以啊。好，就是当你牵直悬挂的时候，你的 k 乘上3公分就是你的重量。当你呢把它变成一个追动板，那这时候呢你就伸长了5公分，所以你的超距力 mg， 你的接触力 kx， 然后你可以把这力分解成水平跟垂直，这2个会相等，这2个会相等。所以你的 kx 是5公分 kx， 但是你 cosine 会跟你的重力一样，就你这2个比一下，你就知道 cosine 是5公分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所以你的西塔角呢就是53度，所以没有问题哈。第一个，第2个，那请问你弹力就是那个
个 K 弹力就是这边，你可以把 K 算出来，好，你可以把这个 K 算出来，然后再带进去。那我这边呢是，因为这已经是20公斤了，20牛顿，因为2公斤20牛顿。那所以呢，这个弹力呢分解过来跟它一样，所以呢它 cosine 3/5等于，所以它就是20乘以3分之5，它是3分之3，这样可以吗 ？OK 好。好，第3个圆周运动的速度呢，那就是这个分过来这个向心力，所以这个向心力是 mv 平方除以 r， 所以这个向心力是 mv 平方除以 r，r 是这个半径，你要看这个几何形状。看这个几何形状，所以这边是15公分，然后这边说53度，所以这边12公分。12公分我们用 SI 字就是你给它除以100，就变成这样。所以向心力是 mv 平方除以 r。有没有什么要换成 m 啊，写8。你写8啊？他15哎。这哪有心机啊？我这题看了5分钟，不知道原来下面那个就是 m 的。下面的 m 就是上面的 m。对，我不知道。我看超久，然后我还不是有说屎该不题吗？他那个该是什么意思？是那个物体没错，可是我觉得他写的，这个人对他这个题是给太小了，他应该直接再写一次。好，了解。周期会吗？周期都没有拍掉。哇，没有2拍啊。对啊，所以一定周期一定要有拍嘛，所以他一定错。你就直接说他错。我真的是直接说他。搞不好周期就是对啦。对，我一直还在想他是不是有定数。他就忘了写一个跟拍。他说不定就是他把他当拍了。好聪明的。有这样子的人吗？这题答案是那个ACE 啊，对不对？没有，那这个打错。好，那向心加速度就把力除上质量就好了，40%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就是你先去看看自己的问题出在哪里。其实现在检讨我也是不太记得。也是不太记得。会。有时候真的会觉得那个写考卷的很厉害。真的。对，他不太懂。不知道自己当初是怎么想。对啊。我刚刚也是好奇怪，都看不懂我自己在写。对。真的。然后这个说这也太跳了吧。真的。写考卷都会突然变成对，然后神出答案。真的。好，还有哪一题？哇，好敷衍。他已经用他的力气去那个，有啊，用他的力气在敷衍。哇，我哪有敷衍的？没有。厉害都被说穿真相，一点都不。好的，哪一题？没有。我现在不要跟你们废话。ORZ。怎样16题吗现在也是。16题。佳瑜，你怎样啊？我崩溃。有2个完全相同的圆柱形滚轮 AB， 它的转轴呢是平行且固定，而且呢它们相距2L。今天将一个质量 m 的一个模板在2个滚轮上，然后呢这个板子呢很长，然后这个板子的直心呢靠近 B 侧，然后跟 AB 2轴的中心轴相距 x。如果这个转数是相同，欧米伽一样哈，但是呢，它们方向相反，它有画了图。那如果这个轮子的摩擦系数是1，下列叙述哪些正确？像这种题目直接就放弃。你就跟我说写全，我就写了全。老师，我那时候就只看出 AB 就是 AB 对，是错的，然后就把 AB 算成错。这样不是很厉害吗？我觉得蛮厉害的。对啊。好，首先呢，各位同学，这个东西哦，它是左右晃动，你可以理解吗？那如果左右晃动会和力矩不为0吗？它是左右移动。对
合力矩应该是微，对啊，对不对？只要左右晃动，合力一定是微。对啊，可以这样子啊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，他要问正向力哦。好，我们来画力图。各位同学，首先先想什么力？先想超距，超距力，然后再想接触力。这边是不是垂直的叫正向力？然后是不是还有摩擦？那你看哈、我今天这个轮子呢要这样转，我这个轮子要带动这个板子，所以当我这样转的时候，我是把你往这边推，对啊可以接受吗？那这个轮子要这样转，所以我要这样转，我是把你往这边推。所以可是这两个力是摩擦力，叫μ，这两个正向力一样吗？因为我们的重心在右边，所以其实这边的正向力会比较大，所以这边的摩擦力会比较大。那这边正向力比较小，所以摩擦力比较小。所以其实合力会向左边，也就是我本来是在正中央，当我往右边移动的时候，我的合力会向左边，所以你不能够离开太远，你不可能离开平衡点，因为我有个力要把你有 feel 哈，人家其实是简谐运动，他都暗示了啦，他说暗示简谐运动周期的，一定是了。好，那现在我们看一下第三个，他问你正向力。好，各位同学要求 A 的正向力要选谁当支点 ？B， 选这一点当支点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我们就以 B 为支点。好，为支点的话，那这有两个力就过了这个支点，那这个摩擦力也是过这个支点，所以你就顺时针力矩，这个乘上力 B， 那应该是等于这个乘上力 B， 所以你就可以算出来。就以这个为支点，好，这些力都过支点，那就是这个正向力乘上力 B 等于重力乘上力 B， 所以正向力就算出来，可以吗？这样子我感觉不是很难。然后先看出来那个。哦对，重点是那个地图。还是我猜的。好，请问你这样 B 可不可以算出来？可以嘛，对不对？所以 B 也可以算出来，所以你就可以算出合力了。合力就是 μn， 两个 μn 相减。合力呢，两个 μn 相减，那个我们当然要把那个 A 已经算出来了，同理也可以把 B 算出来。那 B 我写在这边哈。你说这个？加速度下面。加速度下面。这个。嘴巴动得比脑快。就是说 ，B 同样的方法也可以算出来，可以吗？可以哈、然后呢，两个摩擦力相减就是 μn 减 μn， 所以这两个相减，这两个一减哦，就减出这个答案了。那这个答案哦，你会发现它跟 x 是成正，方向相反，所以它是简谐运动。如果他现在是要问你它的加速度，你就把合力除以质量，所以加速度这个答案是对的。那简谐运动就是2拍根号 k 分之 a， 你都把 k 揪出来了，这个是 k，k 已经算出来在这里。那既然算出来的话，那就可以把它带进去，那就是2拍根号 μg 分之 a。其实这周期里面不可能躲着 x 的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当然明显错误，这题是明显错误。周期里面怎么可能躲着 x 呢？难道 x 越大周期越大吗？是合理吗？不合理吗？明显错误。所以周期里面而且怎么会没有拍呢？对呀。最后一题对啊，没有拍呢？又没有拍。那他拿根号就拿这张拍的时候就没根号去了。你那边有两个根号，有个句啊，有个句啊，一个句，一个在拍。你太坚持了。然后结果他就猜了，竟然跟我一样。因为丽华说太难就不要坚持。因为我听丽华的话，不要坚持。我说不要坚持。然后你说猜拳啊，然后我就猜了拳。好，还有哪一题要讲解的？
以后会全讲。会，我都会传。好，这一题我觉得也是要再写清楚一点比较好一点。他说这是一个推动法，摆长是 L， 摆锤是 A， 质量是 A。当摆锤在水平面上绕圆心 O， 他讲的这句话就是说你要绕着圆心 O， 你要把 O 当成参考点。关于这个摆锤的叙述哪些是正确的？哎，你们还记得角动量守恒吗？就是这个这样。也就是力是动量变化除时间。当力等于0的时候，动量就守恒。那力矩呢？是角动量变化除以时间。当力矩等于0的时候，角动量就守恒。所以力是用来改变动量，力矩是用来改变角动量。记得这句话吗？所以如果今天我们受到的力有重力跟张力，这两个力合起来会过什么？这两个力合起来是不是当向心力？所以这两个力合起来向这边，那它的向心力呢，就合力横过那个支点，所以它的角动量守恒，可不可以接受？向心力上的合力，所以它不算其中的歪球。不是，也就是说你这个力对这个虽然有一个力矩，可是上面这个力对它也有一个力矩，这两个力矩正好抵消。所以合力呢造成的力矩是非，所以角动量守恒。对，他因为他说绕圆心 O， 所以你必须要对题目。对，就是不同的支点会有不同的力矩。对，那这个题目它这样看起来应该是对圆心这个字，我觉得是题目应该讲得更清楚。然后再来，这个摆锤受到的力就是超距力跟接触力，向心力是它们合起来的效果，知道吗？所以你不能说它有张力、有向心力、有阻力，不行，就是这两个力合起来变成这个蓝色的力，你就必须要把那两个力划掉。所以是两个力合起来叫向心力，不能说它有受到3个力，这样可以吗？再来，它所受的合力就是向心力会指向 O， 不是指向 S。对，指向 O。然后它的半径呢是 L 赛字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还有哪一题？力是动量变化除以时间，可以吗？所以当你受到的外力等于0，你的动量就守。那力矩是角动量变化除以时间，所以你如果受到的力矩等于0，你的角动量就守。是这样，就是力是用来改变，有力的话动量一定会发生变化。对，圆形。那力矩呢，就是角动量守。力矩有力矩，角动量就会好。好，还有哪一题？还有没有？还有吗？老师，那那个雨伞，它是这样转的时候，它就会沿着这个斜线直接出去了，它不会再带一点什么原本转的力。没有，它就是速度飞出去啊，它就是飞出去就是速度了。我画了一个手里剑。没错啊。就是说我们从天空俯视下来，它这个雨滴沿这个切线方向飞出去，它就是一个平抛。对，它就是。我们带原本的速度，然后它那个速度自己不会转弯，一定要受力才会转弯。它如果你发射出去之后，那个速度，它就水平一直做等速度，它就是一个平抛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可是因为它是切线方向，所以你的半径要从圆心画到这里。所以这个你是切线方向，所以你半径要从圆心画过去。这样可以吗？不会，我只想问说。还有没有问题？还有没有哪一题需要讲解的？
奇怪的是，但是我们在写考卷是这样的，你要上地上，什么写？就是上对啊，就我们先写考卷啊，上。哦，今天传。你传的还是今天要传？今天已经传，应该是传。对，今天之内会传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啊。还有什么问题？我觉得第三题实在太困难，单选三太困难。单选三。我一直在27/32开根号，然后没有170人都会，算又算不出来。太夸张。那你知道你的问题在哪？我知道啊，我只是觉得这个太难。你说这一条？对，就是我对。它其实一个是那个伸长量，一个是全长。好，一个弹簧原来有 L 这样固定，做等速圆周运动。那周期 T 的时候是9/8，当这个变4/3的时候，周期多少？它其实是用弹力当向心力，但是弹力是 K 乘上伸长量，向心力是 mR4π平方除以 T 平方，这个是全部的长度。那你把不用笔的圈起来 ，K 就是同一个弹簧嘛。你甩那个东西的质量也是固定，那4π平方也是固定，所以你的周期呢应该是正比于全部的长度反比于伸长量，那你把它开根号。所以一个全部的长度是4/3，可是伸长量叫1/3。一个全部的长度叫9/8，伸长量叫8/4。所以你必须要把伸长量跟全长的关系式找到。为什么 A 会不一样？因为弹簧的长度不一样啊，伸长量不一样。你只有明白这个。你那个时候就是 F 一样，然后再做对各种大地。因为它的长度不一样，所以伸长量不一样，所以它的向心力。好，还有吗？还有没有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好，没有给我收起来。我一样会上传，你们再好好的订正，这样就好了，知道吗 ？OK。这样就可以安心了嘛？对。那学测会考这样？不会，学测考得很基本。这一题学测敢考吗？不敢。就对。学测它其实，但是它题目也会很冗长，它会考一些判断。这题社会组会啊。社会组一定不能考这么难吧？这样很难。这么难。你们有看过学测题吗？没有没有看过。想社会组爆发出力吗？我学姐社会组自然15分。厉害。所以其实就代表说它是。社会组自然应该跟自然组社会组。你看这就是学测。各位同学，你看一下。好，我们打。这是什么啊？这是学测题。好烦啊！107年学测，1000常见的绳索，当今天才写之后。MRO 吗？很简单。我也有写这一题耶。你们都有在学学程，都写学程。然后他会给你图形，告诉你。我知道这题很简单。这很简单，这超简单的。所以你们到时候就是你不要看废话嘛，这上面那段都不要看，这个我都是用常识哎。对啊，就是说，其实学测题它题目很冗长，那你去找一些重要的关键。太羡慕，因为太羡慕更屌。对啊。他考了3题。然后登山时会用钢索。啊，反正你们自己要去做学测题，你知道吗？懂我的意思？好，这个就是学测题。好，那现在请同学先把它收起来喽。然后我们现在请大家翻到。好，现在请大家翻开。我们上礼拜我们很辛苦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现在上课我就更辛苦，因为我上礼拜看完。没有关系哦，因为我现在只剩下几
分钟我也只能讲一点点。太棒了！那你要不要就讲？不行，我还是要讲一点点。来聊妇女学测准备方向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其实学测你就是把历届学测试题、历届学测模拟考题，把它做完，一题一题把它确实弄掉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五次耳光的干涉哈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，这不需要背啦，但是我要告诉你，这就是19世纪一开始，杨氏做了一个非常惊人的实验，叫做双狭缝干涉实验。然后呢，他就想说，如果说光是一种波动，那水也是波动嘛，对不对？那它应该具有波动的特性，就是它会干涉。那大家知道水波的干涉，我们眼睛是不是看得到？对。那就是有建设性干涉、破坏性干涉、建设性干涉。所以如果两道光它会产生干涉现象，那它应该就是两道光遇到会有产生建设性干涉跟破坏性。那建设性干涉就是亮，对，破坏性干涉就是暗。所以应该要有这种亮暗这样的现象，所以他就想，于是他就拿两道光去照，请问同学有没有看到亮暗？没有。为什么？原来光很难做，就是我们要知道你能够产生干涉的图案。我们那天照不是大家有看到有亮点有暗，有亮点有暗吗？对不对？好，你能够产生那种稳定的干涉条是要有一个条件，第一个，两个波源的频率必须要相同。好，所以就好像水波潮，两个波源，这两个波频率要不要一样？要嘛。好，两个波频率要一样，因为频率一样，波长一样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那时候教是不是就同向振动或反向振动？可是不一定要同向或反向，其实只要相位差固定。比如说同向就是相位差0，反向就是相位差1/2。那我可不可以差3/5？可以啊，对不对？可以啊。对啊。所以只要相位差固定就好了。差1就是差0。好，那这样子发出来的光，我们就说，你们两个很不错哦，你们会有互相干扰的这种特性，我们就说这个光具有相干性。这个相干性呢，它的英文呢叫做 coherence， 它其实是翻成同调性。同调性吗？同调性。但是相干性比较白话一点，就可以互相干扰的特性。那雷射就是非常好的。那你知道雷射是在1960年才这个发明的。那时候在杨氏的时代有雷射光吗？没有。所以它的光，你知道那时候连灯泡都没有哎。那时候牛顿还没上呢。不是，那牛顿爱迪生还没发明。牛顿早就被杀死了。爱迪生的灯泡都还没发明，而且那时候我猜测他是用煤油灯。所以爱迪生以前他们晚上都没办法用煤油的灯。哦，你说这样露营的那种？对，煤油，然后里面是烧煤油的，不是我们的灯泡。很容易火灾。所以其实那时候要制作这个要做这个实验真的是非常困难的，但是杨氏真的很厉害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。那我们课本上真的画了一个灯泡，可是其实那时候不是灯泡，不过我们就想象是灯泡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其实这个你知道灯泡会发出各式各样的光，红橙黄绿蓝靛紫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你经过了一个红色的玻璃质，那就只有谁会过得去？是不是就红色的光会过得去？可以吗？所以这个滤光器的目的就是为了产生什么？单色光。那颜色就是频率，所以我们的频率就把它锁定在某一个颜色，好不好？所以就用一个玻璃纸让它透过去。好，接下来呢？可是呢，因为我们不可以直接拿这个光照双狭缝，为什么？因为大家知道这个光它是一个有体
一定就是同向振动吗？或是反向振动吗？不行，因为你这个是有体积的，你每一点发出来的光可能都有时间差，懂我的意思吗？所以为了要克服这个问题哈，所以呢，这杨氏先让它通过一个单狭缝，那这个单狭缝就称为线光源，先让它变成一条线。那我们可以用一个俯视图，就是从眼睛筒上面看下去，这种叫俯视图。我们用一个俯视图来帮大家感受一下哈。对，请问你啊，如果经过了一个狭缝，经过了一个狭缝，你猜这个狭缝它发出来光，根据惠更斯的说法，是不是就比较是圆形？对啊。对不对？可以接受吗？好，然后呢，再经过双狭缝，那当然我们现在当然讲得很美了啊，就是在它中垂线上，这个双狭缝正好能够在它中垂线上，所以代表我的光走到这里，跟我的光走到这里，我们这两点几乎差不多就是同向振动，可以吗？因为我们走的距离一样，所以这时候这个发出来的圆形波。跟这个时候发出来的圆形波，它们是不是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干涉的光源？这样就有点像点波源了，一起振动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个，但是因为它是立体的哦，所以你要把它想成它是一个圆柱形，可以想象圆柱形吗？对，然后再经过双狭缝，再发出同向的圆柱形。圆柱形就是底下这个图，你们看，这是立体的，这种它其实是一个线光源，然后发出圆柱形的。那所以呢，在屏幕上就会出现一条亮，一条暗，一条亮，一条暗，一条亮，一条暗，这就是干涉图。这样可以想象吗？好，那我们现在也只能讲一点点，那就先讲到这边了。我们再回去一下。好。上去，圆柱形。好，那就从原子下。因为你拿出来它。我小时候也是蛮小的，后面是我当老师说一下。太火啊，然后一直写，都没看。Oh, sorry. Bye.